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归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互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融入何忧喜？住真禅，入深山，住兰若。曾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僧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剑射虚空。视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误入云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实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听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满满荡荡招殃祸。气有着空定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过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即正法雷，即法鼓，故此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犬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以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会，不可赞，体若虚空悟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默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敕曹溪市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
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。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香在身，不须怨诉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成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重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竹法龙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为月，走施功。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矬。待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感慈饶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镜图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木将管剑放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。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浑元古册在中央。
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帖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侵诸恶瓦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王落地为臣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忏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为臣，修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招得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招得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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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南无当来
下生弥勒尊佛。好的，那后学学习到这里，谢谢各位点传。